这个所在呢是迄个白皮海洋公园。啊，你若天气好的话，对这个所在看过哦，会当看到四国的德岛，伫遐四国的德岛。所以这个所在啊，和歌山啊，离迄个四国足近的，所以有的人啊来到这耍的时阵呢，先要跳岛，跳去迄个德岛，跳去迄个四国神圣的啊，个耍转来。啊，个人因为和歌山阮第一届来啊，我感觉这个所在足大的，我想要耍甲仔细的，所以阮就是全部的时间拢留伫遮咧耍。即马来到海边，啥来遮海边呢？因为阮即马就是沿迄个海线来行，所呢要来去海边露营。对，即马迄落雨，底下水底下搁咧摕雨伞，然后阮今仔暗时也要露营晒海风，然后即个时阵网络拢无法度连起哩，所以已经咱困啊足好，因为无人会当打了阮，无网络。即马来到即个所在咧，是迄个志源海岸的迄个因乐岛的露营的所在。然后呢，这足咸的，看这食饭的所在啊，有看无？然后 BBQ 的台啊伫遐，然后遮个有迄个咖啡，然后牙刷、洗面的，然后困衫，这啥毛毯，还有衬拖啊，还有水池啊。好，然后今年来遮摕困衫、咖啡、摕，然后即摆要来去露营，是完全毋免炸物件来露营，因为帐篷伫遐已经全部用好啊。然后呢，早顿已经放伫迄个迄个冷冻库啊，冰箱内底。然后暗顿呢，伊穿好啊，啊有迄个火炉家己会当用。来看这是偌奢华的露营。这够咸的。你见来啦，你不看？哦，真正是奢华露营的。这伤咸啦！有够冰呢，记得摕。有冰，够咸的。遮个有迄种诶，啥？砧板啊，砧板。水稻啊，伤咸。啊，什么会叫奢华露营？这就是奢华露营，当作要困帐篷，结果伫小木屋内底，要倒。哦，看阮遮有一个烤箱，然后遮还有一个火炉，会当甲你烘茶。然后这是一个灶骹上行的是，这开起来，暗顿伫遮家己要煮的穿好啊。这是早顿，然后饮料，然后呢 ，BBQ， 搁甲你迄个棉花糖准备好啊。棉花糖家饼也好啊，然后来到遮开起来。身躯的所在本来当作伫楼口洗，毋免身躯的所在免治马桶。过来，来到遮，看房间，爽到你只猪，爽到你只猪。哦，一个厅，然后再个当一个投影机，会当放电影啊。然后日本朋友啊，问我要看伊的房间无？因为头甲我讲伊有一只3x4，有一只寂寞寂寞，所以我们来看伊房间是安怎。噔噔，较细间，两个椅啊，简单的房间，细间足多，阮迄间伤合。阮迄间是8个人的。啊，才当便所尔。然后困的是遮。哦，遮。这才困4个人啊。这嘛困死啊！按个咱遐8个人啊，而且咱迄个有迄个呢，咱个有迄个屋顶的楼东楼个投影机。那个是楼东楼。楼东楼、楼中楼啦。
即个火已经点起来啊，即马炉啊呢嘛咧起火，准备到即马170度、180度遮，牛排才准备好啊。然后这是今仔日订迄个鸡肉，然后咧遮即马饭咧煮，然后这是ผัก，然后过来咧遮有迄个刀啊、餐具粒。无毋对，阮即马咧煮阮的暗顿，然后小准备一个，等下等咱开饭啊。嘿，录影家己煮，毋过实在咱已经准备好啊，所以是半成品。哦，水哦水哦。厉害吧？凊彩煮嘛一道。这个我煮的，这个饭我煮的。够，有成功，真正。后面我当超伟大了。我一直咧甲洗，你无看？哇，含了够好诶！哦，等下是我要食。你食啊？这毋是讲你交代吗？来看猪仔烘的迄个棉花糖饼干，好食，毋过有一种会肥的感觉。哇，棉花糖饼干，哦，这边都老了啊。噔噔，猪啊，你创啊？上烧烤。哎，来老早，即马是透早6点半，即马要来煮早顿，嘿，录影的早顿家己煮，毋过已经穿好伫遮，即马要来去创早顿啊。早餐做好啊！即种诶无去开店，有一领足可惜诶。啊，开店是要害啥物人？你啊，猪仔会食。早顿做好啊，你紧食。先头我就对。先头你啊。哦，你听这声，哦。是啊。我讲一定是好食。啊，无要卖啊！你直接去做啥物？好食无？你讲？好食。会当去卖啊！你去创一个早顿店互我。反正石牌夜市来着。哇！你看这个天气真正是足好诶。然后呢，也带迄个帐篷的人啊，内底也无迄个便所间啊，无法度身躯的火，才有一个公用的便所间，伫即个所在。然后边仔有插火，无够的，咱直接摕。然后来看一下，围起来，查甫的用的便所，然后便所全部拢是免治马桶。然后呢，遮就是有身躯的所在，贩卖机伫遮，然后遮有迄个面巾，然后身躯伫遮咧用。袂歹吼，足方便的，甲一般的露营区无啥物共款。啊，我等下咧要去另外一个洞区，迄个洞区咧叫做鸟仔毛，鸟仔毛洞区，真正无甲大家配，伊的名就叫鸟仔毛，来互你看一下。鸟仔毛洞区，等下来去看卖。然后啊，后壁咧是迄个帐篷嘛，然后即种的是咯，像迄个一个车共款，较细间的迄个小木屋，然后楼靠遮烘火的所在，椅啊，然后再煮饭的位，然后咧看遮内底，
内底就是一个迄个人骨头的迄个沙发，一个眠床伫内底。嘛袂歹，足舒适的，拄好一个人还是2个人来住的话，会当住即种的。然后咧，等下要去的所在咧，应该是要去下底遐吧。阮讲阮这露营区啊，伫迄个海边的半山腰的所在就是安尼，因为海边伫倒位咧？有看到无？海伫遐，然后呢，半山腰，所以海伫遐，半山腰。等下要来去另外一个景点，头甲大家讲过啊，鸟仔毛洞窟。即马要来去洞窟探险。你有看到路对倒位行无？无认到，所以咱即马要来去洞窟探险。行的路是遮，伫遮安尼爬去，到遐吧。来去行看卖，哟，遐要骨倒，跋死。老多人想讲，我先暂停录影，我会骨死，结果后壁就真骨一个。因为遮即个搭着这啊，拢会骨，所以我要较等下甲录影，无我真会骨死。即马真正是行伫秘境顶头，洞窟探险。哦，一早变早安尼有够热血。你要跳？袂使啦，迄个骨头我就骨。袂，遐袂骨，你骨啊？遐袂骨啦，你骨啊？袂骨啦。哎啦，会死啦！我若烧落去，你就知影迄只相机伫我遮里。伊咧，来，等下你莫甲我用救的啦。2、3，死去！洞窟到啊！即马要行入去洞窟内底，然后对内底翕相出来，所以即马爱想办法过去。然后底下晒的位会骨，我要恐怖死！你看，遐要跋倒，搞你骨到安尼要叫我过去。你点准？这准啥回啦？行半步啊，就是要去迄个洞窟翕相，然后人咧讲的迄个秘境。不过咧，要去到遐呢无简单，因为3个人拢遐要骨死。然后即摆已经去翕相翕好啊，所以要准备要来登去啊，要往后一个迄个景点前进。